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阿鬼，今天继续来挑战九峰，这边是九之二了，对，算是第三个阶段了。这个关卡呢是混沌里的雷光。好，我们这边要挑战宙斯，没错，又是宙斯。那这边是进化过后的宙斯哦。好，第一关希腊。那我这边呢，它是命悬线，生命直接变一。那我这边带了一个不一样的队伍，这边不带希腊队，不带什么皇府或是魔族队。我们直接带龙队，对，我们这可以用龙队来试试看。那我们就是毒龙加上水龙石，可以吸血，那我们就靠这个吸血的力量来慢慢打下去。那龙队的话，压力真的是会小很多，因为我们血量很高。那第一关攻击是16000，那被他攻击之后呢，他 CD 就会变成1了，所以这边呢，一般队伍可能是有点难撑下去。但我们是血量有48000的龙队，所以还蛮轻松的。我们就慢慢磨，慢慢磨，没有问题。再来第二关是小怪的关卡，这边小怪更好存技能啊。这边如果全体一起攻击的话，大概25000吧，25000左右的伤害。嗯，我们还是先打死一只吧。好，龙队的好处就是存技能的时候很方便，然后压力小很多，所以这边我们就可以好好的存一下技能。那等一下第三关呢？倒是也还好，也第三关还可以存一下。那我们这边如果能开，我们这边先开岩溪啦，先开岩溪会比较方便。然后按龙石，那我们的查理堡也准备好了，存了12回合。第三关是大鱼七康伯顿，那这边是追击盾哦，所以不要转个一吸哦，会很痛。好，不晓得会不会死，应该会哦。攻击大概是8000。8000哦，也是蛮痛的啦。好，这边就尽量拼个7C 吧，连拼个 7C。那我们有开暗岩系，所以天降应该会帮助一点忙。好，那我刚刚新珠没有处理好，还多一颗，没关系，我们之后还会开龙克，之后再把它弄掉。好，这边就尽力转 7C 啦。那如果你大概2-3回合都没转到 7C 的话，可能会有点危险，所以有时候可能就多想一下路径再转。哇，又差一点哦！有靠天降，这边尽量至少转到6C，然后靠天降啊，靠天降。好，加油，尽力转啊！差一点，火珠没转到，可惜。好啦，尽力转一下。版面不错的话，也可以开技能啊。如果你不想拖太久的话，也可以开个技能。那下一关可以再重回来。好，我这边就直接打了，直接打。好 ，OK， 有天降哦，还差一点点。哎，就居然就差那么一点。好啦，再来一次7C 可以吗？六，哎有。好，这边靠天降就没有问题啦。第四关一样是小怪的关卡。好，这边攻击比较低一点。好，这边我们也是稍微存，好像也不用存。这边好像不用存了，技能都没用。所以我们就稍微准备一下，就可以直接打过去，没有问题啦。直接全体。哦 ，OK， 很多天降一族，当哦，这血量有点多，小怪血量都是100多万，120几万吧。好，再来一下，再来一下。那这边24小关都是纯技的好时间，但是一般的队伍呢，其实看组合，有时候很顺，你会遇到两只暗属性同 CD 的，然后或是暗属性加火属性同 CD。啊，因为暗属性攻击有点痛，基本上就13000、14000了，所以被同时攻击的话都撑不下，就很难存技能。好，第五关它是水光盾，这边一定要削到水珠跟光珠才能对它造成伤害。然后它攻击之后呢，会转出水，转出光珠，转出整排的光珠。好，那我这边还算是可以慢慢打的时间，它攻击是18000两 CD， 对我们来说就还好。好哇，打100哦，直接解决了。OK， 他血量大概就是260万。那第二条血量有点麻烦，血量有700万，然后反弹35%。那水跟木属性的伤害呢？水跟木属性以外的伤害会减成1/4。对，减成1/4。好，所以我们这边要看一下版面。OK， 那反弹盾所以要小心。我们有水龙石，所以全队伤害
那我们有三个水属性，一个木属性，所以我们有四个人可以造成100%的伤害。好，我们这边有三组的暗珠，应该可以开了增伤，开了两倍增伤，毒龙也开好了，保险起见，血量有700万啊，有700万。嗯，应该是不用开到毒龙，没关系，三组暗珠。然后 ，OK， 三组暗珠就这样，300万哟。OK， 平均每个人300万 ，OK， 两个人就解决了。好，再来是第六关，那这边我们的增伤还有一回合，这血量有400多万，攻击是24000，那会燃烧。好，就24000，不过 CD 是4啦 ，CD 比较长一点，所以还算 OK。那我们靠着增伤效果就解决它啦，来。第七关，第七关一样小怪，这边也可以稍微存一下。那这边一样是进化过的小怪。好，来，我们就先单体存一下，先把查理宝的技能储回来好了。好，查理宝 CD 12啦，要再稍微等一下。好，先解决一只会比较好存一点。好，这边的攻击大概是15000，哎，等一下哦。11000啦，大概11000，哦，扣血自己扣了4800，哦，攻击在10000多，还可以，还可以。好，这边就可以稍微的存一下。那之后关卡呢也还好，第八关还考，还可以撑一下。然后后面有一个整班锁定的，之后你就靠龙克来解除它。好，还可以再撑一下，台宝还没好啊。可以先小力的消一下就好。好，好，我的水龙石好了，大概8回合了。OK， 再来撑一下。好 ，OK， 哇，天降掉，哇哇哇，多天降了两三组暗珠，好吧，解决掉了，没关系，还可以撑得住。第八关，好，这边是风化珠，那它会随机转出光珠。然后这个血量越少的话，它风化珠会越转越多。好，这边是一颗，之后最多4颗的样子哦。这本就稍微慢慢的打一下，没有关系。攻击是14000，一 CD 14000，然后血量有600万哦。我们这边可以稍微打一下，那就尽量把风化珠都消掉。好，它都转直排的光珠哦。好，没有暗珠。好，这边要小心一下。哦，天降好多暗珠，突然天降4组暗珠。好，这边尽量的消一下。OK， 好，还有一点，现在转了3颗风化珠出来了。好，不小心撞到，不小心撞太快啊！一大堆风化珠，这边还是要消，不然最后会很难消啊。天若消不掉，可以撞上去没有关系。那撞上去不会扣血，好，反正我们是龙队，就算扣血也没有差，所以就还蛮稳的。龙队真是蛮开心的。OK， 一大堆风化珠怎么办？怎么办？哇，好好好，靠着天降多消除了几颗风化珠。来到第九关，第九关这边是锁定围城，然后那个风化珠好像不会锁定诶。OK， 它不会附加在上面哦，风化珠就不会锁定了。好。我们这边就直接靠龙克来解除。好，这边他的血量只有280万啊，所以其实可以不用开增伤，开个水龙石就可以了。那这边推荐开，如果你带两只水龙石的话，推荐开最左边的那一只，因为呢之后呢会有一个同种族重复禁锢，如果你的人是同样的话，他会封锁一个人。好，那个之后会遇到。OK， 我们今天补龙克。然后解除他的锁定围城，那补一下暗珠。好 ，OK， 下一关就是最后一关了。好 ，OK， 9000多分，那血量不多，所以一定没有问题。打300万。好，最后一关，宙斯，为了卡厄斯大人。好。真是比宙斯还要高等的存在，卡厄斯，听说是希腊的
最开始的神，原始之神哦。好，卡尔斯就是九峰王啦。好啦，这边就给他三重电击珠，没有问题。第一条血量是300多万，攻击是8万哦，所以一定要2回合内解决他。好，他这边特效很帅，他会一直打雷耶，背景会一直打雷。好啦，这边是重复禁锢，那我们的水龙石被禁锢了一只，然后他能力是越战越越攻越强 ，ECD 就是16000哦，所以顶多撑2回合吧。好，这边暗珠只有2组，好，只有2组，但是我们真伤开了2个，应该没有问题，2倍再2.5倍，好，好，水珠啊，水珠好像没笑到。南希2组暗珠有，多添加1组暗珠，砰，哇，600多万，没有问题啦，顺利解决了。他血量是1000万，对，血量是1000万、啊、好了，这个传送阵，我们现在在传送阵的地方，那这边是、哦、通往更上面的殿堂。好，这边顺利过关了。用龙队呢，就是压力小了很多，打起来很轻松。我这边只尝试了2次就过关了，对，还算蛮稳定的一个关卡。OK， 我们大概一天挑战，一个系列，一天挑战一个阶层。对，我们之后会慢慢的打下去哦。感谢大家收看，祝大家顺利过关，我们下次见喽，大家拜拜。